们是来自旗山太平商场大沟顶老街自救会，因为高雄市政府在昨天7月19号8点要来拆除，幸好我们强力把它挡下来了。我们能挡下的理由是，我们也希望高雄市政府暂缓拆除的理由是，当人民还有救济管道的时候，当人民跟政府有纠纷的时候，寻求第三公证单位来做裁决，就不要以强拆的方式来拆除大沟顶。希望高雄市政府再三的省思，他过去的相关所作所为，是不是有被下属本身蒙骗，还是说下棋没上达，还是真的如我们所猜测，还是揣测外界所预测，还有其他真正要拆除的理由不讲，但是坚持要拆。这些阿伯、阿姆还有小朋友这么的辛苦，我就不应该在这边让他们在大太阳底下再多晒几次。可是纵使现在休息了，他们的心里还是不安定的，这确实就是违反了我们所讲的居住正义。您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呢，是由公视新闻一级中心 PNN 还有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我们联合制播的视讯跟音讯的节目哦。在每个礼拜天晚上的9点半呢，我们在公视新闻一级中心 PNN 的网站会直播，之后呢会在公库的网站我们会有完整节目的播出哦。不管你是在看 PNN 公视或是在看公库的一些朋友，大概你会知道这一阵子其实公库也到了这个高雄来进行采访哦。那这个事情呢，其实就是在位于这个高雄的旗山沟顶这个地方哦，那其实有面临到一个拆迁问题哦。这个拆迁问题其实让大家觉得非常非常的讶异。这讶异当然是我们知道在旗山是一个非常有历史悠久的一个地方，然后我们的高雄市市长陈菊呢，也是以人权立誓，并且曾经签署了这个有关于这个要终止这个破迁相关的这样的一个协议哦。不过却发生了这个所谓的强拆的这个问题呢，让大家觉得有点遗憾了。但是因为在地居民的这个强力的阻止，还有许多的社运团体的前去声援呢，这个拆迁的这个现象实际上稍微的暂缓。可是命运会是如何，恐怕还有的大家要持续的来关心哦。所以今天节目当中呢，要跟大家来谈的这个议题呢，就是有关旗山大沟顶的这个拆迁的问题哦。那我们跟大家邀请到的是中怀文教基金会的执行秘书王继伟，来跟我们一起来谈这个话题。继伟你好。你好管老师，还有各位观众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想要先请教继伟哦，这旗山大沟顶这个太平商场哦，是在位于旗山的什么地方，然后这个地方有什么样的一种历史的特色或是文化的这样的一种意义呢？是旗山的大沟顶其实当年就是在旗山的老街的这个河道的上方哦。那因为那时候香蕉产业在进入了第二次的经济起飞时期，那这个香蕉产业经济起飞以后，其实街区的发展已经到了一个极限，所以那时候就由当年的这个陈新安就是现在的副总统陈建仁的老爸陈新安县长，然后跟旗山的镇长吴尚卿先生，那广邀大家哦，然后来投资，那也就是台湾唯一也是第一个，就是由官方邀请，然后人民投资的这个建案。那这件事情其实它的影响性，就是它要创造整个旗山地区、旗美地区，因为旗山是高雄的三山，就是凤山、冈山、旗山。那旗山就站在一个这个农业区哈，然后这个采集业跟山区的这个枢纽，所以这个地方的发展政府非常的重视，就希望透过这个商场能够繁荣地方。那刚好这个商场很有趣的是，
它是在位于我们目前的旗山的永安街。那这条永安街呢，其实就是旗山戏院跟仙堂戏院的廊道，所以这两个戏院当中的这个通道呢，就是所谓的旗山的大沟底。嗯哼，那这个当中就非常的有这个很多画面是可以谈的，比如说，我们老人家常常都会谈到说，从这个戏院散戏以后就开始逛街，然后逛到另外一个戏院又开始看电影，所以那个概念就有点像我们现在在台北这个光三月新天地这样子，然后两边都有华纳微秀，所以是非常当时就是繁荣刺激。老人家讲哦，就是那个晚上没有十一点是没有办法关门。你看以前农业社会都要很早睡，但是其实在这样一个乡村的地方，这条街道却一直都到十一点以后才会关门，就代表其实那个地方是非常的热闹。那为什么热闹呢？就是那个地方从香蕉产业的起飞到整个旗山的娱乐，这个服务业这个行业整个都提升起来。嗯，所以你会发现，像老人家都跟我们讲，那个木屐哦，底下叽叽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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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他们是睡不着的，因为客人的川流之多哦，那他也很难入睡，不如我们就开店。所以那时候其实早上十点开店哦，然后会一直开到晚上十一点钟，就是超过十二小时的这个经营。嗯，或许我们可以想一下，例如说在像这个台北的九份啊，或者是像嘉义，我们可以看到包括这个嘉义的这个圆环这一带，其实在早期哦都是一个非常非常繁荣、非常非常这个产业非常大的这种关联的地方哦。不过这个大沟顶或者太平商场是不是也是随着这个台湾的这种所谓的香蕉产业的相对之下不是那么的景气，而慢慢的走向所谓的没落的这种情形呢？其实当年大概就是从民国45年开始，一直到民国大概70多年，这个是一个大沟顶的繁华的鼎盛时期。那也就是香蕉跟着这个香蕉的经济起飞，那时候香蕉还占我们那个国民就是那个外汇存底的这个第四名的时候，那时候其实就非常繁荣。但是70几年以后，由于因为戏院开始没落。那私有的这个电视机啊，或者是开始兴起，所以其实戏院就先没落。那从戏院没落以后呢，再到这个像是制造业的开始，因为那时候其实加工出口区、农业区涌入了非常多的人到加工出口区。那加工出口区其实我们就是慢慢工业化时代进入这个大量生产效，就是这个低成本的这个年代。所以其实当中的像西服店、时装店，或者是钟表行，或者是皮箱店等等，他们就慢慢的走下坡，因为有大量的这个东西进来。那其实这一条街到大概是香蕉产业最底谷底的时候，大概就是民国大概是80多年的时候，那大概就到一个谷底了。那目前其实这条街就是我们也很希望说它能够有机会，因为其实这些老产业他们其实都还在经营，虽然不像以往兴盛哦，可能一直大时阵是一个塞哦开五个塞，甚至像我们访问到里面有一间皮箱店哦，它是一个礼拜会有十二组皮箱出来，一个人可以生产12组，那时候他就有4组，就是有四，包括他有4个人在做皮箱，那所以当年是把这个大家离乡去打拼的时候，就是带着这个皮箱，然后到城区去打拼。但是后来发现，就是这个农村移动的人口已经到了一个状况的时候，其实就是他们也是慢慢走下坡的时候，他们就是开始兼其他的产业，但是也有兼顾这样的一个老产业持续在做经营。所以目前其实看得到的地方，这些老人家他们都身怀绝技啊，当年其实都是算是那种师傅级的这种水准，然后再做衣服或是做其他的东西。那目前他也都还在进行这样的一个产业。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不是一个非不只是一个有历史的一个历史的聚落，其实里面还有很多的真正都啊，那讲的几乎是一种所谓的国宝的这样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些老师傅哦。不
不过我想旗山可能很多人都会记得说啊，有旗山的老街、旗山的火车站，然后还有包括像旁边有武德店等等，我们可以如果去旗山美容玩，它这样的一个聚落其实上是非常受到这个很多游客愿意去观光哦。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其他地方也都被保存下来，可是为什么这个大沟顶、太平商场这样一个地方，事实上一样也可以去做刚刚谈到的这个不只是聚落的保存，也是一种可能是一种文化产业，甚至我知道台青交在那边也做了非常多的这种所谓社区的相关的工作。那为什么这个不能够像其他的这个包括刚刚谈到的老街或者是刚刚谈到车站一样是被保留下来呢？其实目前其实面临到的文资法的部分，其实虽然说它有规定，其实是要有一些老东西能够去保存，但是其实在审议的过程当中，其实还是有很多需要努力的地方。那其实不管是旗山火车站也好，那或者是旗山像我们的武德店，或者是旗山净水库等等，其实遵怀文教基金会在这个当中已经着力20多年。嗯，我们其实都是从倡议，从甚至有时候是必须要挡拆，甚至要抗争的情况下，才有办法先暂缓这些的拆除。那其实这一条老街它的历史价值就在于，其实刚刚老师有谈到旗山的老街文化，嗯，那老街文化其实有分很多的时期在做，大概有三个时期在做这个历史的脉络。第一个其实就是当年的清朝政府，就是我们清朝年间，那由这个中国的移民跟地方的这边的一些平埔族所慢慢营造出来，是属于清朝的时代的老街。嗯，那其实就是可以像是旗山的延平路、延平街，其实有延平，它就是属于这样子一个老街，就是无掐也当鬼。嗯，那我们现在泛指的中山老街，其实是日本时代的这个都市改正计划双线道。哦，然后有立面巴洛克仿巴洛克式的牌楼，这是日本时代的这个老街。那其实在第三个这个时期其实就是大沟顶，因为那时候的战后其实政府是没有钱，但是藏富于民，人民是有这个足够的财力，所以那个时候就用人民的力量让旗山在有这一条，而且那时候进入了，因为已经受到日本统治，我们跟日本有很多的对话，也发现其实日本的这种商店街，哦，是非常的繁荣的。嗯哼，其实像现在的日本的竹地市场啊，或者是像我们常知道的这样小穿越老街，其实或是这个五条通，他们其实都是有这种街屋，而且是有遮风避雨的这种整体性的商店街，所以那时候其实就影响了这样子旗山的发展，就盖了这一条街，所以这个街道的脉络是非常的明确。嗯，但是目前在谈的老街文化，哦，有时候又变成说流于一种形式，像旗山老街其实目前就有这种比较商业化，然后它可能就是很像夜市。嗯，但是我们在发现其实大沟顶老街这边有很多的老职人，他们的一些老的一些作品、老的一些手艺，其实是很可能变成台湾在做文创发展，或者是我们在发展地方特色比较重要的一个元素。嗯，所以那时候其实文化的这个价值，我们其实是，但是是比较难凸显的，是因为它是目前只有60年。嗯哼，但是旗山老街大概就是90年到100年。嗯，但是这个东西其实就需要讨论到国家的文化资产的保护。其实，我们如果以文化资产保护来讲，其实比较重要就是它跟地方的历史脉络，对，还有就是这个条老街跟这个时代当中的一些变迁，它是不是具有代表性？那这个部分或是它的艺术、它的建筑的特色是不是有代表性？嗯，其实应该透过比较是文化，或者是这个样式，或是这样子一个脉络来探讨。但是目前其实我们也可以发现，文化资产目前在守护的阶段，其实都比较谈到了第一个，政府就会问你说啊，你几代，哦，啊，但是它只有60年。但是60年，我们也在谈一个概念，就是没有60年，你就很难有100年。没错，这就是一个人的这种，本来我们就应该要踏在这个肩膀上继续往前走。那目前如果有这样的宏观、有这样的远见的政府，其实是应该看到这一点。那包括像这个太平商场的建筑特色，它也是非常的有趣，因为在战后时期，它其实是仿
因为那时候很怀念日本时代的这个状况，因为日本时代的光景，所以为什么你看人民为你出钱，然后来做这件事，就是他们觉得说，哇，我能够出钱重新把日本时代的这种光荣带回来，我觉得那是很棒。所以旗山大沟岭老街它的样式，它的街屋太平商场，它其实是仿日式的建筑，包括像它的墙壁，它的下方是砖造，但是它的中间它其实是仿日式的真造壁的，这个就是用钉啊，然后这个土嘎跟石灰、哦、然后去做围篱，那个再加上它的木结构的榫头，整个插就是在这个穿插在这个结构里面，它其实是形成一个软性的防震系统。再加上其实它上方的结构跟下方的结构其实是明显区隔，就是上方的木造是属于耐震的这个软性结构，哦，榫头的。那下方的话，它采因为它盖在这个当年的这个古主的这个沟渠上，哦，所以它其实是有这个拱形结构。那我们又知道，其实当年这个战后，其实日本人应该是说战前日本就派很多的建筑家去国外去学习，像罗马的拱，哦，英式的砖造等等，那也来到旗山盖了很多有代表性的拱形建筑，包括旗山的点阿卡，哦，是用鹅卵那个溪流的大石头盖起来的，仅有。那也有像是旗山的古山国小，旧古山国小现在的文化园区，它全部都是用拱形在做它的串。其实拱形对于旗山来讲，已经是一个非常具有代表性，就是很多的老房子，不管是砖拱，不管是石拱，它都有这样的建筑特色。那大沟顶它是 C 结外拱形的，所以它的接续性是非常明显的，就是整个老街建筑的发展，那它这个拱形结构，哦，反而被污蔑成是这个挡水的元凶，哦，但是我们其实实际调查就发现，其实河道跟拱形它这个是非常有智慧的设计，因为拱形结构的关系，所以它的整个结构的这个强度其实是往两边分散，它不是直接往河里面去做压制，所以其实河川再怎么掏空，其实对拱形结构的安全是完全没有疑虑，因为它其实是往两边发展。我想这是一个非常重要，我们看到有关于这个大沟顶的这个争议上面，大部分都会谈到是一个强拆，然后居民的这个生存，这的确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也是一个必须要去讨论的点。但是我们又可以看到，在这个大沟顶这个太平山场，其实它背后还有一个非常刚刚特别谈到一些文化的意义、历史的意义哦，包括它的建筑的形式呢，其实也都可以看到，在不同的阶段、不同的时期，如果我们要去认识这个旗山的历史，这不同阶段的这个老街，恐怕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不过让人家觉得比较好奇的地方是，高雄市市长陈菊其实他担任市长的期间，不断的再去开发，或者是不断的再去让高雄看起来是一个非常美丽、非常美好的地方。不过在这个所谓的发展的同时呢，包括像这个旗山的这个三板船，或者是像废五金街，都被非常大的诟病，因为也都在这个发展的过程当中是被拆除了，哦，不过我们可以看到高雄市的范围已经扩大到所谓的传统的高雄县，那这个开发的手势是又要来去让高雄县的一些传统的聚落受到很大的冲击，那作为一个人权的市长，作为一个文化的市长，面对这个问题他会有什么样的抉择，那大沟顶的争议到底是什么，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再回过头来谈这个争议的本身到底有什么值得我们去关注的地方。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大园载报新闻。私校改革行动联盟上星期三到民进党中央党部前面澄清，抗议民进党版的私立学校法修正草案没有纳入学生董事、监察人及劳工董事，让学生、老师、职员都能共同决定校园事务。版本的私校法修正草案虽然设有教育部指派的公益董事，但被联盟批评不一定能熟悉校园事务，也只能代替主管机关监督私校，不是真正的校园民主，也让目前89万私校生得继续面对私立大学家族化、私有化，还有董事会黑箱，也造成教育商品
化、校园民主倒退的困境。民进党指派社运部的干部接受澄清，但因不愿做回应，被联盟请回去。联盟成员最后撕掉草案版本，象征性的丢还给民进党。立法院在7月21日召开临时会，其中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将审议行政院、时代力量、亲民党各版的劳动基准法修正案。劳工团体反对民进党版本的草案，因为其中的一例一休搭配砍国定假日的方案，将影响全国劳工。当日，民进党卫环委员会召委林淑芬公开反对自家草案，拒绝出席，导致会议无法进行。会议停摆近2小时后，民进党党团总召柯建铭出面宣布本次流会，而已在立法院外绝食第三天的劳工团体宣告，将会坚持撤案和保价的诉求，并且会持续抗争。他们也在当天下午结束绝食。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节目的现场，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今天我们在节目现场来跟大家谈到，在高雄旗山大沟顶的太平商场面临到这个拆迁的危机哦。那还好，这个当地的居民以及各地的声援团体呢，在这个强力的这种抵抗之下呢，这个高雄市政府、哦、看起来似乎是暂时的停止要去拆迁。不过这个是暂时，到底会不会直接继续的拆迁，恐怕更值得我们要进一步的关心哦。今天在节目现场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尊怀文教基金会的执行秘书王继伟。继伟你好。你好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刚刚在节目里面有谈到了这个所谓的大沟顶太平商场的一个这个历史哦，整个的历史还有这个发展。事实上我们发现这非常典型的一个台湾的农村或者是台湾的一个产业变迁的一个历史哦。如果九份是这么值得大家去参观、去游玩、去认识的地方，我想旗山大沟顶或者整个旗山镇的这种文化价值、历史价值，甚至在产业发展的价值上面，或是那个所谓历史的这种意义上面，完全也不输给这个九份哦。不过它的确面临到这个所谓的拆迁的问题哦。那高雄市政府给的理由，其实最主要是说，哎，这是一个。这个盖在这个沟上嘛，它事实上是有问题的。例如说，它可能会这个排水可能会有一些污染，或者是说，这会造成这个淹水等等的问题哦。所以为了这个环境的卫生，为了要让这个地方的更加的美观，那这个拆掉是似乎是正常的，似乎是应该的，这是市政府的说法。那你们的说法，你们的回应又是什么呢？其实先跟大家报告一下，其实旗山太平商场大沟顶，它的这个。市府现在有几种说法要拆迁呢？哈，那我非一一来跟大家来讨论。那第一种说法，其实市政府强调它其实是一个违章建筑。那各位如果从违章的话，就知道其实就是认定它第一个它有没有危险啊，或是什么。那我们刚才也谈到，其实拱形结构就是它其实最强的防御，就算是。下面的边坡去掏空，其实拱形结构它的力学分别在两边，其实也不太会受到影响。那也做了200公斤的一平方，就是一平200公斤的重力载具，这个部分的实验也是大沟顶这边完全没有问题。那美浓大地震、甲仙大地震，其实它的结构也完全没有任何的松动。那其实，在文章这边、违章这边，我就很难理解是否。谈的这个画面那再来是他会用淹水的方式来谈大沟顶，那我们就知道其实旗山在淹水最重要，其实88风灾一直到现在为止都跟这个两个原因有关，一个叫做疏浚，也就是外水进入到镇内，那第二个原因是内水镇内的水排不出去，大概就这两个原因。那大沟顶其实它是在旗山的上游处，它是位于在二号牌的上游处。那旗山会淹水的原因，这两个原因大部分会集中在低洼地区。那这边就有一个很奇怪的说法，就是如果你拆了大沟顶是在上游，然后要来治下游的治水，
这其实就凸显出一个很荒谬的事情。那为什么安乐公你一劳饮水吼，拆二劳啦？啊，油饮水哦，拆丁油了哈。啊，这个是很奇怪，难道水会往上流吗？其实我们也做过了很多的调查，然后把很多的影片跟这个媒体朋友分享。但是市政府很奇怪，就是他一直用治水的名义要来拆除，反而是立即淹水的地方他没有在做。那是第一个，然后那第二个就是刚刚讲到内水排不去的问题。其实在这个很多次的台风或者是梅雨季，像这个我们研究是2013年，就是这些像是这个因为我有点忘记台风的名字，我们有在网络上发布，其实就是五号水闸门，如果大家 Google 一下，其实是施作不当造成淹水的主因，也就是市府其实有很多的疏失，比如说像排水那个抽水机人为无法运作，设计不良造成，其实要淹水，那这些都是政府当年的疏失，有很多的报章杂志都有刊登，但是在后来他却转为去污蔑化，就是说这样一个老街是阻挡水流，其实是非常的没有这个根据的。那再接上就是说，市府如果他在谈大沟顶的问题，他也会谈到就是我们这边的污水。嗯，对。也要跟大家讲一下，其实大沟顶目前都还有鱼类在栖息，那也有白鹭鸶会来这边觅食。因为大沟顶下方呢，其实是鹅卵石的这个材质，那鹅卵石它有透水性，所以鱼群在这边它的水质是会被净化，反而是它市政府下游在做的这个水泥化的边坡，反而是没有任何鱼类的栖息，然后臭味是更加的明显。所以其实在污水这件事情，虽然大沟顶目前我们的因为它是60年的老屋，所以它并没有所谓的污水接管，但是呢，污水接管在整个旗山镇也是从去年年底开始刚好是执行的，所以我们其实是可以透过污水的接管，然后来让这些家庭污水能够被收回。但是大沟顶本身其实它所排放出来也仅止于就是雨水跟污水的家庭废水这样子一个东西。那旗山全部的地方其实都是这样一个环境，那只有讲到大沟顶是污水的这个排放，其实是非常不合理的，是我们第三个要跟大家来澄清的。那最后一个就是，其实旗山大沟顶，它其实当年在营建的过程，其实我们一定要回到历史的真相，因为当年是在民国43年。然后来筹组这个委员会，由当年的陈新安县长来做主导，证明代表会通过，由镇长来规划执行。其实当年的契约其实是一个，大家如果知道，其实民国43年距离228事件也才经过了4-5年，当年的这个不管是这个权威性的政治也好，或者是这种像是常常有很多的这个白色恐怖，或是很多的这个当年的政治结构其实都不利于人民跟政府直接合作，所以当年签订这个合约其实是当年最大最大的骗局，因为政府一直强调说政府出地人民出钱，他想要把人民的钱拿出来，结果盖完他是先让人民出钱，民国43年人民就出钱，44年4月份竣工以后呢，44年5月然后才跟人民签订契约，人民都已经拿钱出来了，但是他盖完以后他才跟你讲说，那不然我们再来签约，其实就有一点像是你已经出钱，反正你已经拿不回来了，所以就只好在这个时候签约。签约的内容就是10年免租，然后呢这个房子就要送给政府。哇，那个听到其实当年就蛮好赚的。对，其实后来就人民就发现啊，我钱已经出了啊，啊我没有办法啊，只好签这样子的不平等合约。所以从民国44年签约那个时候开始，其实就注定了大沟顶这一场的骗局。所以人民那时候是很弱势的，我们就不断的在缴租金给政府。那缴租金给政府呢，政府又不承认哦我们是所有权，然后但是他又没有出地，那一直到。就是那时候其实因为高雄县时代政府还是有一点点不好意思，因为这是一个丑闻。
那一直都希望人民是住在这边，但是到告示的时候就不一样了，就是前朝的政策则错误，反而后朝是不承认的。可是我们又改国号啊，我们又没有说推翻新这个不同的政府，我们也叫中华民国啊，那所以就变成说这一个过程其实就很难让一般人理解。那政府其实他就用了非常多的理由来强拆，那对于居民来讲是非常不公平。不过从这样的一个你刚刚的这种说法里面，其实有些是属于科学上面，例如说它是专业上面就可以去做判断了，就是说到底会不会淹水，到底会不会有这些污水，那或者是会不会有所谓的结构上面的困啊，这个所谓的危险，其实这个在科学上面其实都可以去判断，只要专业技师来做鉴定，这个问题恐怕都很清楚。那如果你刚刚说的是真的话，都没有问题的话，那为什么市政府还要继续的来去拆除呢？刚刚讲到结构的部分，其实当年在民国100年，市政府就想要来做结构鉴定。那时候的结构鉴定是鉴定说，他因为他只是一张现刊会议记录，那他就建议说，其实是屋况是有老旧，然后但是不是不可修缮。所以那时候其实民国100年就有做出这样的建议，所以在101年的时候，政府曾经有一笔900多万的预算是要准备来修缮。那时候其实大家在合作上，而且像我们当年也跟那个高雄市府观光局，他都有来推旗山大沟顶的游程。其实可见政府当年其实对于这个东西他是重视的。但是后来峰回路转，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其实这个部分他就把预算收回。第一个部分，那第二部分就是他又做了，在104年，他又要来做第二次的鉴定报告，我们就觉得很奇怪啊，怎么会一件房子要做两次的鉴定报告？而且才刚刚在4-5年前才做过嘛。对，然后这个鉴定报告，就是又指称就是说他可能有一些危安的风险，那但是也谈到其实也不是不可修缮，但是这个。用市政府就用这个公告，然后告诉大家，也告诉一些技师啊，告诉一些工会说，他有危楼的风险，他就公告。公告以后，他在105年又再做一次鉴定报告。这个报告就完全按着他的风向直接做，这个是危楼，一定要拆，一定要拆，一定要拆。所以你就知道做了3次的鉴定报告，其实无非乎我们大家都可以平心而论，其实。你先前是这么的重视，你现在用了3次报告，无非就是要置他于死地。到底有什么这么大的血海深仇，或是到底这个房子真的有妨碍到什么样，还是说他对于地方的文化是完全是疏离的？我们其实是看不出来。那就觉得说居民其实也很纳闷，因为其实在当年他们也跟市府都沟通，也愿意要来修缮，结果后来却演变到说强拆的这个命运。其实他们是完全不能够认同，也没有办法理解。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趣，有非常一个奇妙，也值得去探究的一个问题。如果这几次的这个鉴定的这种所谓的方法，或者是它的面向都是完全一样的话，那这个地方的崩坏也太坏了，在非常短的时间，从一个只要稍微修缮，可是现在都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地带，这样的一个转变实在让人家有点匪夷所思哦。当然我们可以看到在居民这个部分，透过许多的这种朋友的努力的暂时的让这个所谓的拆除可以暂缓下来。那现在我们知道这个在大沟顶在太平山场这些居民怎么去面对接下来还是存在的处处危机呢？像我们目前其实都还没有解除所谓市府要强拆的这件事情，也没有任何法院的扣押假扣押的这个效力，因为我们目前都还在提起行政诉讼当中。所以目前呢，我们都是由当地的学生，还有基金会的志工，还有居民，还有一些各界的善心人士一起来做24小时的守夜跟打拆。那因为在19号晚上，19号晚上，然后20号大家这样子的凝聚，其实18号晚上、19号的凝聚，所以让市政府已经感受到其实。大家在关注这件事情，大家他必须要去面对跟重视哦。但是我们其实可以看到他的一个说法都是规避的，比如说像高雄市长陈金德，他其实公然就提出了谎言，他说
他当天就是没有要拆，他只是要来查估。但是查估居民都已经反映，我们不要查估，我们需要沟通，我们需要讨论。其实如果你有任何的理由，都应该大家来坐下来，公听会也好，或者是这个叫做公证会也好，其实大家可以很清楚的来谈这件事情。但是整个过程，其实高雄市政府都没有邀居民，也没有邀当地的文史工作者，更没有邀整个社会大众一起来讨论这件事。所以你的意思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几乎没有跟你们有比较多一点讨论，甚至当然也不会开公听会或者所谓的听证会吗？从来都没有过吗？对，他的公听会呢，完全都没有邀居民，他而且他是有指向性的公听会，他只邀请在这一条排水沟有土地权状的人，而不是利害的关系人，所以居民都没办法讨论，而且他讨论的内容就是问你说你要不要拆，来我给你补助多少，其实都很难谈到淹水的症结，谈到文化的价值，谈到屋况的状况，谈到社会大众的期待，其实都没有这样子的讨论，我们就觉得非常的危险，也觉得这个市府一直在做行骗的动作，包括像19号那一天警察来了这么多，整个旗山国小礼堂都是警察，然后那个旗山分局对面的消防队有两台的警备车，超大台的警备车都是警察，但是市府却用一个原因说我们只是要来查估啦，没有要来拆迁，这样子的理由其实没有办法给社会大众一个交代。那他如果没有出来跟居民面对面的讨论跟协商，其实也很难跟大家有一个交代，因为居民到目前为止所接到的电话都是问他，恐吓他说如果你不同意拆迁，你以后什么都拿不到，或是有一些假冒的心理老师来跟你做諮商辅导，问你有没有需要被安置，啊，居民就觉得非常的困扰，因为我们就不是在谈安置，我们就不是在谈补偿，我们要的就是这一个老产业它能够留下来，这条老街是我们祖先当年用卖身的方式换来的这个财产，而且它又有具有价值性，我们的后代要在这边安身立命，为什么我们跟政府没有办法对谈？这是大家非常恐慌而且非常错愕的一件事情。我想这其实在台湾非常多的这个县市都发生过类似，就是政府他会先设定一个框架说，哎，我就是要拆了，然后我就是要补偿你，那你要不要，如果你不要的话，那什么钱都没有。可是一个城市的发展或是一个聚落的发展，恐怕都必须要让当地的居民共同的参与，共同的去讨论了，因为真正活在那个地方的是当地的居民，那一个国家的发展也不是由专家或者是由政府他来做领航，而是要怎么样去彼此的沟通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最后想要请教一个问题，那接下来你们要怎么办？要持续的抗争吗？或者是有什么样的方法让更多的民众来去参与，来去了解关心这件事情呢？其实目前其实整个大沟顶的营造我们在去年就开始了，那透过其实像是我们的假日会有沟沟顶市集，那邀请一些文创跟居民共同来摆摊，然后就邀大家一起来逛市集，了解这个老街，那会有一些老专门店的小旅行，其实就是要重新去让老职人，比如说做皮箱的阿伯，或者是刻印章手刻印章还要写相反字的老师傅，或者是有这个布装的老师傅来教大家他传统的手艺如何来进行，那这个时候其实大家就会有一些不同的体会，其实在老街上大家就会有交织，那或者是说我们在老街上面目前也准备一系列要来做一些工作坊，我们想要让大家一起来参与这一条街的重新做一些整顿，也许有一些些的这个的楼板是比较有一些些的这个剥落，或者是门面上有一些些的老旧，或者是一些比较破损地方，那我们做一点点小小的修复，那或者是说来这边大沟顶，其实甚至我们邀请一些共学团一起来大沟顶来开设一些地方建筑的课程邀请大家来旗山这边有一些香蕉产业跟这个老街再造的课程，都能够清楚的而且很亲民的能够直接跟大沟顶这个老街来做互动。我想这是一个我们可以重新再去认识台湾的每个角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我们的执政党，我们的民进党，不管他是在中央跟地方，不断在强调爱台湾。可是一个城市如果没有历史，一个国家如果没有历史，它几乎是没有血肉的。而一个为了城市的发展，为了国家发展，不断的去拆迁传统的聚落、旧有的聚落，这样的一件事情，其实是会让这个国家的血肉、这个历史是逐渐消磨的哦。那我们也希望我们的观众朋友能够持续的关心这个大沟顶还有相关的这个开发的议题哦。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中华文教基金会的执行秘书王继维来一起跟我们聊天，谢谢你，我们下礼拜空中再会，拜拜。在手中的幸福消失不见。